把自创资源档里面建立这些，包含 title。那 title 的话呢，我用选的，就将来选的时候呢，它自动会去参考这里面。那如果你将来做成多国语系的话，一样会参考到正确的哈。所以这一点要特别注意，分别就加上刚刚讲的这些啊，一样哈，在云端上也有了。如果你来不及打的话，你可以把这个地方参考一下，就是打开什么 stream， 然后呢分别输入这一些，好，输入这一些就 OK 了。那里面的话呢？ 实际上我们是加了总共会有五个，好，五个这个自创资源。OK， 那自创资源档 OK 之后的话，接下来呢哈，我们就要来了解，就是说，哎，怎么样去新增一个什么？就是说，我要怎么样把刚刚产生的这个 layout， 我们刚刚有产生这个 layout 哦，这个叫买 layout， 那问题是它要怎么被载入进来？也就是说，当我哈按一下这个按钮的时候。 按一下这个按钮，它要怎么样切过去？那由谁去切它呢？特别注意哦，这个观念非常的重要，就是说，在我们的预设的 source 里面会一定会有一个什么？一定会有预设的一个 activity。这个 source 下方会有一个点 Java 档哈，这个类别呢，实际上你把它打开来预设，也许你们叫做什么 main activity， 好 main activity， 那我是把它改名称叫 GDD01。那各位可以看到哈。 它后面一定是这个类别，好 ，GDD01 这个类别，它 instance 一定是什么 activity， 也就是说呢，它就是一个什么 activity。那这个 activity 哈，它能够做什么呢 ？uncreate， 因为它因为寄存了 activity， 所以它也会有一个 uncreate。那 uncreate 做什么事呢？当它 uncreate 的时候呢，它会去 set content view。哎，什么叫 set content view？ 就是说呢，当载入这个 GDD01 的时候呢，同时把什么呢？把这个有没有 R 点 layout 点 main， 哎，这个是什么呢？你可以对应到哪里呢？到这里，你会看到，就是说怎么样呢？把这个 main 给叫出来。所以实际上呢，这个 app 哈，它第一个会先执行 GDD01， 然后呢，再来把这个画面载进来。哎，那如果说我今天要载这个画面的话，怎么办呢？ 必须怎么样？在这个以外哈，再加一个什么？加一个这个 activity。那比如说，我再加一个什么？叫做 GDD01 底线 child。好，假这个是我之后加的。那这个要怎么加哈？我想各位先试着把刚刚讲的这两个资源档先加进来好了哈。等一下我们再来看一下如何透过这一个新增的activity， 第二个 activity 去把买的药给载入进来。OK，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